对，打一包，晚上好。对，打一包煞者来家麦。今天520哦，520，然后呢，阿伟也没有女朋友，然后呢也不去过520了，就跟在直播间给我的粉丝家人们互动一下。谢谢谢谢点赞，来打一波煞人，谢谢谢谢林杰，是了你不来打一波煞人家们，晚上好。小浩，对，我给你介绍个女朋友吧。不要啊，不要，不要嘛，怎么不要呢？不要啊，不要。单身多少年了？你的没女朋友，不要什么女朋友，单身没关系。我没有女朋友，跟你有什么关系啊？那我单身一辈子，你也要单身一辈子喽？那不行啊。家人们给大家看一下啊，这个帅气的小浩啊，是我的好兄弟。然后呢，他单身很多年了。什么单身好多年了呀？今年才20。你谈过恋爱没有吗？家人们晚上好，那肯定谈过呀。嗯，现在是单身吗？那肯定单身呀。单身多久了？单身好久了。来，直播间1000多人，马上两千楼，家人们能不能跟小浩介绍个女朋友啊？能不能跟小浩介绍个女朋友？他单身多少年了？20年了。哪里20年啊？啊，多少年嘛？可以的，这么多家人说可以的。嗯。他们想给你介绍个女朋友，你喜欢什么类型的吗？但我有那个什么呀？有什么？我有一个能选的呀。啊？那不能挑呀。真的？有没有嘛？谢谢送来的小礼物。谢谢谢谢林杰，祝大家520快乐！来，家人们把520快乐打在公屏上，好吧？对呀，看见没有？就我双发这个。对呀，就是他，就是未来的妈妈，不知道吗？什么？这个双发。沙画的女儿要给你的吗？对呀。谢谢谢谢我的林杰收来的花花。哎呀，今天特别开心啊，就是说我也不去过什么520节日了，因为我也没有这个女朋友，然后呢今天给我的家人们，给我的粉丝家人们一起过这个520。啊，首先阿伟在这里祝520快乐，祝大家哦，就是花什么，双花姐姐，双花姐姐的女儿是嫁给你了的，是吧？对，那确认了的吗？那确认了呀。哎呀，确认了，那见过面吗？那还没有，还没有吗？那急什么呀？肯定先撞到那个米啊啥的，哦，对不对？先撞米是吧？对呀。到时候直接去提亲是吧？嗯，对。对，来家人们，把520快乐打在公屏上，好吧？520快乐打在公屏上。那我去准备那个小礼品啥的。嗯，今天给我家人们发点福利啊，家人们。那我去准备一下。嗯，对，因为叔叔阿姨们去聊。嗯，因为怎么说呢？说实话啊，家人们，我知道我的粉丝家人们都是成双成对的啊，只有阿伟是单身。但是呢，我觉得今天是一个吉日，我想给我的粉丝家人们发点福利啊，发点福利。对，需要的呢，等一下去我直播间抢一下。不需要的也没有办法，好吧？谢谢我的理解，再次送来的礼物，谢谢啊，谢谢。虽然我们没有在一个地方，但是呢，也相当于是在一起过了这个，度过了这个520的节日，2024年的这个520节日啊，家人们，希望大家能够在远方快快乐乐、开开心心的。其实有时候回头想一下，我觉得这个什么奇不奇人啊，女不女朋友的这些其实也没有那么重要，知道吧？我觉得人生，我们的人生，该做一些更有意义的事情，也不能只为了女孩子转，知道吧？因为有些不属于我们的爱情，我们再累再苦也没有用的，知道吧？你们看啊，你说对吧？你们也知道二妹，你们知道我对二妹是怎么样的，对不对？那导致现在你看二妹真的太狠心了，家人们，说实话，如果我是一个男孩子，如果是我也做不出来这种事情，知道吗？他真的太狠心了，家人们。
说实话啊，如果说我化作他，他在我的角度，我在他的角度啊，我不可能去做这种事情了，因为真的太可惜了，太可惜了，家人们啊，就不是说我在这里说他，说实话啊，真的说实话。但是我们今天呢也不去提不开心的事情啊，但是二妹这个人真的太让我失望了，没想到他是这样子的人。如果我早知道他是这样子的人的话，我你也选择不认识他，知道吗家人们，你也选择不认识他，太可惜了。我对他这么好，对不对？没想到他这么一出，整这么一出，真的他没有考虑过我的感受，真的我不知道他有没有考虑过我的感受。谢谢谢谢二妹，谢谢，真的太毒了，真的。他不知道我最近是怎么走过来的，真的说实话啊，我也不是说拿不起放不下，只是我觉得太失败了，做一个男人太失败了，真的。谢谢谢谢点赞，谢谢。所以我感觉到很累，今天是520，但是很多人都在过520，唯独我阿伟没有过。对，莫说话，不要说话，让我的王生哥哥说话。Hello， 阿伟，晚上好。Hello，Hello， 晚上好，节日快乐。节日快乐，节日快乐，看到你们。今天终于看到你人，真的是我们西南版的黄晓明，对不对？谢谢，谢谢。他讲了。西南版呢？那你这个里面那迷妹一大堆哟。没有没有，就是昨天是这个月月跟我开心，我本来最近就是失恋了嘛，然后心情不太好，然后就是昨天晚上通过月月还有我们的王生哥一起聊天，我就感觉到很开心。然后我也是很开心，昨天晚上认识你，很开心的。对对，今天是这个520，祝你们520快乐，也祝你520快乐。来阿伟啊，520怎么安排的？你今天晚上打完 PK 大家怎么安排啊？没有安排啊，因为没有女朋友嘛，然后就没有安排。哦，没有女朋友哈，嗯啊，那没办法，这个没女朋友肯定没安排哈。月月，看嘛，我们阿伟现在都是单身，没女朋友，也没想法，怎么搞嘛？嗯，所以说你要稳呐。我问了，他说没女朋友啊。你这样问人家，哪个回答你嘞？刚好你们两个合适。你直接问，你直接问，直接明目张胆的问。我问完了呀，他说他没女朋友啊。你这样问，那你那个俄罗斯你不就赢定了吗？哪有你这样问问题的呀？没有，他说没女朋友，你让我这阿伟，我又不是女朋友。那个他叫爷爷让我问你，你有没有女朋友？有没有安排520？刚好你说没有女朋友，没有安排，这个不是很合逻辑道理的吗？什么情况？我不知道你们在聊什么。没有，就是月月让我问一下你，你有没有女朋友？他说你昨天晚失恋了，今天有女朋友了。我刚刚问一下你有没有安排，有没有女朋友？你说没女朋友，是不是这个话没有毛病啊？月月，我有说他今天有女朋友了吗？我是这样子跟你说的吗？对啊。那我你这样子说，那我肯定是输定了呀！你都没有扯半点关系在里面。你这个情商真的是乱搞。那我要怎么扯啊？月月，你直接说对门这个女孩子是不是你喜欢的款式，一句话，是还是不是，两个字直接说。款式，月月，哎，月月，如果款式做过有月月这个款式可能有好几个意义，那他是代表喜欢你的话，你这个给我越扯越远了。对不对？来，我们先不说，我们现在今天你不是月月，他说今天晚上要跟阿伟两个战斗一下吗？怎么战斗？你们两个？我跟阿伟两个一组，你跟龙哥哥一组。自己打自己的，四个人。不得行，我这个伤没得大过。你没大过，打一下大过就来了。自己打自己的，我也没大过啊。我今天我才开第六场播啊，好像。我这个我也不知道谁会给我上。怎么个打法嘛？啊，今天是520，所以呢，规矩我也不知道怎么打。开心一下可以，昨天晚上也挺开心的。三个男的，一个女的，哪个头儿啊？我们三个打的，三个男的，一个女的，肯定女的占优势。我一条三，我有的是情感。什么？
你少吹牛，等下又要哭。他说他要一天三，你一个人打我们三个啊？对对，太牛了，他有那个气质。他说这个就是他岳家人的气质，确实有这个实力的，这个有，他绝对有这个实力。欢迎我小杨哥闪亮登场，那一大三小杨哥都来了，我怕个灯啊。有圣仔，来吧，我们四个人打吧，不要扯那么远。你那个男朋友圣仔也来了，你那个你哥哥小杨哥也来了，你扯那么，等一下我们都下了，你直接我们四个人打，最后两名都做惩罚就行了。圆圆，你莫吹牛了，你再吹牛，我死爸爸都要整出来了。来，我们四个打嘛，来。对，四个。有没条件了那个？来嘛，来我岳家人凶起哈。大概有好大个严格把个条件噻。来，直接行，你开始。来嘛。阿伟开播了呀？哪个阿伟？今天他有事，他打不了。怎么打输了怎么办？来，一二打三四，只打第一名。什么一二打三四？我要搞第一名。打第一名是吧？对。后面三个都输是吧？对。可以，来吧。来。卖香瓜。我这个是不是有点卡呀，各位？对，王哥那边卡了，森哥你卡了。你卡了，等。你真的是把网搞好了，我那个直播间现在剩了700人呐。现在开始了没有？你们来开始。五分钟是吧？十分钟，我要等大哥。大家大哥排排坐，直接调一下呀。我600人没有大哥吗？大哥排排坐。感谢我高大姐，谢我高大姐。直接调了没有？直接开始。调一下吧。你谁来调？谁调一下？我不会搞。哎，高大姐还没有开始啊！高大姐没开始。感谢我高大姐，谢我高大姐。王生的王，来直接闭麦。直接闭麦，来。直接闭麦，感谢我高大姐，谢谢我高大姐。来，哥哥们。谢谢啊！昨天认识他们的家人们，然后今天就说过吉日嘛，然后说要连我。连我一起娱乐一下，就是他们也知道，就是昨天我的事情，粉丝们也都跟他们说了，说我失恋了，然后心情不好，然后他们就娱乐主播，他们是娱乐主播，然后逗我开心，然后就一起娱乐娱乐那种，知道吧，家人们？所以说呢，我觉得最近呢，就是阿伟心情不太好，然后就调整一下心态，好吧，调整一下心态，对，把这个心里面的那个。就不好的那些把它弄开，对吧？黑不溜秋的那些全部给它弄开，重新开花一次，好吧？家人们，来，多的不说啊、哦，今天晚上来到阿伟直播间的，然后今天晚上咱们今天是一天好日子啊、哦，是520，然后再次在这里祝大家520快乐，然后咱们全力以赴的好吧？对，开心一下，好吧？咱们给郭明生送礼物的点点关注，好吧，点点关注，对。谢谢。有一种痛叫离开，往后无人安排，有一种人到后来影子学他温柔，假装陪伴我开始。来，加油家人们。四个人打 PK 这组的话是只能一个赢啊、哦、谁的飞最多就谁赢啊、哦。然后咱们全力以赴的往上走一走，好吧？感谢所有的猫劲儿，加油！啊，然后我娱乐一下之后，等一下给大家发点福利啊，家人们，给大家发点福利。对，今天是节日，然后我也没有女朋友，你们也知道我也没有出去玩，然后我就在公司啊开一下直播，跟大家互动一下，聊一下天，开心一下，好吧？然后给大家等一下给大家发点福利，好吧？家人们，我觉得。给女朋友送还不如送给我的粉丝家人们、哦、支持我的那些叔叔阿姨们，真的。谢谢，来加油，来家人们，现在。